红楼梦是中国古典文学的最高峰，一部红楼梦，一部清代社会史。曹雪芹以他对人生的深刻体察，写出了大观园里一个个鲜活人物，也写出了很多女性和平民的悲剧与牺牲。甄英莲被拐卖，为何未被解救？秦可卿的自杀会在贾府掀起怎样的风波？尤氏姐妹的惨死应该谁来负责？贾府被抄家，为何要连累无辜女眷？这些悲剧的背后又反映了当时社会怎样的法律现状？华中科技大学法学院柯兰教授为您解读《红楼梦》，再现清代社会的法律制度与社会生活系列节目《红楼梦》中的法文化，敬请关注。传统中国婚姻是不能当事人双方自己做主的，而必须由尊长做主，这就是现在通常说的包办婚姻。林黛玉父母双亡后来到贾府，按照当时的礼法，她的婚姻该由谁做主呢？贾母和贾府里的其他人又是怎样看待林黛玉的婚事？关于宝玉、黛玉、宝钗三个人的关系，为什么会有木石前盟和金玉良缘的争论？华中科技大学柯兰教授将为您讲述系列节目《红楼梦》中的法文化《宝黛姻缘》第三集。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上一集我们讲到，按照清代法律，女性只享有附条件的继承权。林黛玉父母双亡，孤苦无依，这时如果她的外祖母家不为她据理力争，她不见得能够顺利继承她父亲的遗产。黛玉就这样来到了贾府，她还没有成年，不能独立处分自己的财产，很多事情都要依靠贾母出面为她打理。那么她的婚姻到底应该由谁来做主呢？大清律例规定，嫁娶皆由祖父母、父母主婚，祖父母、父母俱无者，从余亲主婚。祖父母在，祖父母做主；祖父母不在了，父母做主；祖父母、父母都不在了，其他关系较为密切的近亲属做主。林黛玉父母双亡，没有亲伯父、叔父，也没有姑妈，更没有哥哥姐姐。从法律上讲，她的祖父母、父母都不在了，应该由其余属于尊长的近亲属做主。那到底应该谁做主呢？大清律例的官方注释中明确解释了这一条，余亲当尽伯叔父母、姑、兄子、外祖父母，如无则从余亲尊长。所以只要贾母还在世，林黛玉的婚姻法律上就应该由她做主。传统中国是一个父系家长主义的社会，亲属的远近首先考虑是父系还是母系，母系亲属都被视为外亲，区别于父系的内亲，重要程度也远不及内亲。唐宋时候法律并没有规定外祖父母的主婚权，如果祖父母、父母都不在了，就应该由伯叔父母、姑妈、兄姐这些父系的尊长来做主。明朝开始，外祖父母才被列入了主婚人之列，清代法律沿袭了这一规定。法律这样的改变是合乎情理的，如果完全遵循父系亲属为重的原则，林黛玉没有祖父母、父母、伯叔父、姑妈、兄姐，那就应该由林如海同族的男性族人做主，比如他的堂伯父或堂叔父，但这些人和他关系的密切程度远远不及他的外祖父母。有很多读者认为，王夫人并不想让贾宝玉娶林黛玉，王夫人可能很不喜欢林黛玉，宝钗是她的遗侄女，她当然想让宝玉娶宝钗为妻，这些都是猜测。《红楼梦》虽然是文学作品，
但是写到大家族里边的规矩是完全符合当时的礼法的。黛玉的婚姻轮不到王夫人来做主，即便将来贾母不在了，也应该是贾赦或贾政做主。贾赦假如不爱管事儿，很有可能就是贾政做主。宝玉的婚姻，王夫人可能有发言权，但是她并不能左右贾政的态度。《红楼梦》前80回从没有直接描写过贾政和王夫人对宝玉娶妻的态度，他们也从没有主动提起这个话题，因为他们都很懂规矩，知道只要贾母还在，这事儿就应该由贾母做主。有意思的是，《红楼梦》的前80回，贾母似乎也从来没有直接表过态，说要让宝玉娶黛玉。那到底贾母在这个问题上是什么态度呢？在贾母的几个孙女儿、外孙女儿中，她最疼爱的是林黛玉。第54回写贾府庆贺元宵放烟花，有时会发出巨响，林黛玉屏气柔弱，不禁碧薄之声，贾母便搂她在怀中，活脱脱一个慈爱的外祖母形象，生怕孩子受了惊吓。第75回写贾府的经济已经陷入了危机，日常的用度都不能像以前那样讲究了，但是给贾母吃的还是最好的饭，他一边吃一边吩咐将这粥送给凤哥吃去，这一碗笋和这一盘风烟果子里给平儿、宝玉两个吃去，那一碗肉给蓝小子吃去。老太太见了好吃的，惦记的就是让她最疼爱的孩子们也都能吃到，她称呼黛玉为平儿，这恰好是宝玉给黛玉起的名字。平儿和宝玉一同提起，他时常都惦记着这两个小冤家，他最疼爱的外孙女儿和孙子。因为林黛玉父母双亡，没有亲伯父、亲叔父和姑妈，所以按照法律，她的婚事应该由外祖母贾母负责。黛玉和宝玉是贾母最疼爱的两个孩子，对于他们的未来，贾母的心里到底是怎么考虑的？有没有让这两个孩子将来成婚的打算呢？第29回写贾母带了何家女眷和仆人去清虚观打醮，张道士和贾母是老相识，就趁机给宝玉提亲，说是在别人家见了一个15岁的小姐，生得很好，聪明智慧，根基家当，也和贾府相配，请示贾母可行否。贾母道，上回有和尚说了，这孩子命里不该早娶，等再大一点再定吧。上回有个和尚说了，这孩子命中注定不该早娶，等大一点再定吧。你给我打听着，不论他的根基高低，只要模样配得上就好，来告诉我。就是再穷，不过给他加几两银子罢了。性情要好可是难得的啊。你可如今打听着，不管他根基富贵，只要模样配得上就好，来告诉我。便是那家子穷，不过给他几两银子罢了，只是模样性格难得好的。这是贾母首次表示了对宝玉婚姻的态度。宝玉自小生的性格和常人不一样，贾母很迷信，和尚说不能早娶，所以现在还不能定。接下来的就是客气话，有好孩子你替我物色着，只要模样性格好，家里富不富贵无所谓，就算穷点儿，我们家多出点钱。贾母的这个表态信息很丰富，首先老人家这是表示啊，宝玉的婚事应该我做主，其次还早呢，不急，和尚说孩子不能早娶，第三，不稀罕有钱人家，只要模样性格好，穷点也没啥。第三条是个客气话，但也正显示了贾母的世故和老道。张道士是荣国公在清虚观的替身道人，和荣国府来往很久，也是很有地位的道士。人家要操心宝玉的婚事，当然要表示领情，所以就请他多操心。但是张道士怎么可能去给穷人家的女儿提亲呢？
贾母要张道士操心的事，实际上是他不可能去做的事。这就等于委婉地告诉他，不用你操心，我已经有主意了。而且当时王夫人、薛姨妈都在场，贾母公开说，只要模样性格好，有没有钱无所谓，我不稀罕给宝玉找个有钱人家的姑娘，出不起嫁妆没什么，哪怕我们家多贴点钱也没什么。贾府里谁最符合这个标准呢？那肯定不是薛宝钗了。林黛玉觉得自己一无所有，倒好像符合这个标准。为什么贾母这么疼爱黛玉呢？自古一家人里边，尊长都是最疼身体最弱的孩子。别的孩子他们觉得不会出什么大问题，身体弱的孩子要特别照顾，这是为人父母和祖父母的人之常情。更何况黛玉是个孤女，父母双亡，她的母亲又是贾母最疼的女儿，她的父亲临终时把她托付给了贾母，所以贾母只要还有一口气在，都要尽职尽责把这孩子照顾好，不能让他有一点闪失。黛玉也是一个教养很好、很懂礼数的孩子，长辈一般也没有理由不喜欢他。他有时候小性和言语刻薄，只是他没有心机的表现。一个孩子这样不是什么大毛病，倒是很多人都从年轻过来，会觉得这样的性格很率真、很可爱。可是《红楼梦》里贾母却是当众高度评价了宝钗，有不少读者认为，这也许说明贾母的态度有了变化，在考虑让宝玉娶宝钗为妻。到底是不是这样呢？第35回写，宝玉被贾政管教痛打后正在养伤，薛姨妈和宝钗来怡红院看宝玉，正巧碰到贾母、王夫人和王熙凤都在。宝玉说起众姊妹，贾母这是说，提起姊妹不是我当着姨太太的面奉承，千真万真，从我们家4个女孩算起，全不如宝丫头。王夫人也说，老太太时常背地里和我说宝丫头好。贾母特别表扬了薛宝钗，觉得自己家里4个女孩子都不如宝钗。这4个女孩子就是迎春、探春、惜春和黛玉。黛玉虽然不是贾家的人，但是已经被贾府收养了，贾母把她视同自己家的女孩。《红楼梦》中贾母对宝钗大加赞扬，贾母这样的表态有什么特殊含义吗？这是否能说明贾母有意让宝玉和宝钗成婚呢？《红楼梦》前80回中似乎贾母真的提到了宝玉的婚事，对象似乎是薛宝琴，那这是不是也能代表贾母在宝玉婚姻这个问题上的态度有了变化呢？华中科技大学柯兰教授继续为您讲述系列节目《红楼梦》中的法文化《宝黛姻缘》第3集。《红楼梦》是一部写尽人情百态的书，对人性的把握十分细腻。现代人爱用情商标准评判人，《红楼梦》里的女性要论情商高，恐怕最出众的就是贾母、王熙凤和薛宝钗了。她们都很懂得在什么场合说什么样的话，也很照顾别人的感受。贾母夸奖了薛宝钗，能证明什么呢？一方面说明她认可宝钗的为人处事，一方面她对王夫人和薛姨妈这样说，也是她对亲戚的礼貌。夸别人家的孩子有教养，等于就是夸这孩子的母亲会教育孩子。但是这样的表态和宝玉的婚事没有任何关系。贾母向张道士明确说过，宝玉不应该早娶，现在还不合适操心这事儿，所以他在这个问题上态度很谨慎，绝不会随便当众表达自己的态度，以免引起家人的争议。不到合适的时候，他是不会表这个态的。《红楼梦》里王熙凤也是一个特别会说话的人，但他比起贾母修养就差得远了，因为他不懂得尊重和善待比他地位低的人。在这一点上，贾母作为贾府的家长，足以做他的儿孙们的楷模。
刘姥姥这样的穷亲戚来到贾府，贾母就当他是和自己人格平等的同龄人一样对待，对待下人，他也从不会苛责打骂。细读《红楼梦》，贾母不仅夸奖过宝钗比自己家的女孩都强，也这样夸奖过伺候自己的丫鬟鸳鸯。第39回写，惜春和平儿闲聊，说到鸳鸯，惜春笑道：“老太太昨儿还说呢，她比我们还强呢。”所以，贾母对人的赞扬，就是她对这个人的真实判断，并不代表别的什么意思。无论是亲戚还是下人，她觉得他们好，就都不吝惜赞扬他们。她夸宝钗、鸳鸯比自己家的女孩子都强，一来说明她做人的修养，二来也是在善意地教导自己家的女孩子们，为人处事要向他们学习。前80回里边还有一次，似乎真是贾母提到了宝玉的婚事，对象却是薛宝琴。第50回写，大雪天，大观园的众姐妹们集锦作诗联句，难得贾母兴致也很高，顺路来到园中和姐妹。一会儿，薛姨妈也来了。这时贾母说到了薛宝琴，书中写道：贾母因又说及宝琴雪下折梅，比画上还好，因又细问她的年庚八字，并家内景况。薛姨妈夺其意思，大约是要与宝玉求配。她心中故也遂意，只是已许过梅家了。贾母向薛姨妈问起薛宝琴的年庚八字和家里的情况，薛姨妈觉得这大概是想给宝玉做亲事，她觉得这倒是不错的。不过薛宝琴已经定了亲事，许给了梅翰林的儿子，他就如实给贾母说了这情况。这段对话非常有意思，作者并没有说贾母问起这些是想给宝玉定亲事，但是薛姨妈却猜测是这样。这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薛姨妈很清楚贾母没有想让宝玉和宝钗结姻缘，贾母不会考虑宝钗，所以才问起别的女孩子。他正在给贾母叙说宝琴怎样定了亲，凤姐在一旁一直听着，也不等说完，便跺脚地说：偏不巧我正要做个媒呢，又已经许了人家。凤姐要给谁做媒呢？书里没有明说，最后只交代说贾母也知凤姐之意，听见已有了人家，也就不提了。作者的意思很清楚，贾母和凤姐都想给薛宝琴做媒，贾母是替某人问的，可能有人托她帮着给自己的儿子物色一个好女孩。凤姐所说的她想要替做媒的那个人，可能和贾母考虑的这个人是同一个人，但这个人并不是宝玉，只是薛姨妈自己心中猜测贾母这是想给宝玉说亲事。贾母是个厚道人，贾府里有人传言金玉良缘，说宝钗命里要和有玉的人结婚，她不可能不知道这个传言，但她心里并不这样打算。她经常跟王夫人和薛姨妈夸奖宝钗，这正表现出她的厚道，这等于她委婉地表达了这样的意思：这孩子其实非常好，比我们家的女孩都好，是我的宝玉配不上这样的好孩子。她更不可能故意去提醒薛姨妈我不打算考虑宝钗，他就真的是觉得宝琴很不错，想替别人做媒，没想到薛姨妈就给领会错了。但是这样阴差阳错的一番对话，薛姨妈就弄清楚了贾母的意思，贾母并不打算替宝玉缔结金玉良缘。所以贾母在宝玉的婚姻问题上态度一直是一致的，她打算让宝玉和黛玉结婚，但是这两个孩子都很让她操心，宝玉不好好的念书，黛玉身体很弱，这婚事不合适早办，要再等等。那有什么证据表明贾母是这么考虑的呢？《红楼梦》前80回，贾母一直没有直接说过这个问题，王熙凤和她身边的仆人倒是说过不少次。第25回，就在贾环恶意烫伤了宝玉的脸之后，王熙凤拿林黛玉开玩笑：你既吃了我们家的茶，怎么还不给我们家做媳妇？第55回写道：
凤姐和平儿商量如何缓解贾府的财政危机。凤姐笑道：“我也累到这里，倒也够了。宝玉和林妹妹她两个一娶一嫁，可以使不着关中的钱，老太太自有提起拿出来。”王熙凤能这样和林黛玉开玩笑，不仅仅代表她个人的意愿，而是这时她了解贾母有意这样安排。贾母和王熙凤特别说得来，可能私下和她表达过这样的安排。另外，王熙凤跟薛宝钗关系很微妙，虽然她们是血缘关系很近的姑表姐妹，但是王熙凤似乎并不太待见薛宝钗，薛宝钗可能也不太看得上王熙凤。在宝玉的婚事这个问题上，王熙凤可能更愿意有一个林黛玉这样的弟媳妇儿，而不是薛宝钗这样的弟媳妇儿。林黛玉没什么心机，对钱都没什么概念，身体也不太好，如果她做了宝玉的妻子，既不会揽权也不会揽钱，王熙凤还会继续替王夫人管家。薛宝钗可就不好说了，那可是个人精子，而且人缘超好，王夫人也很信任她，如果她做了宝玉的妻子，王夫人说不定就要考虑让她来管家了。王熙凤对于宝玉的婚事固然有自己的算盘，但按照大家族的礼法，她没有任何权利在这个问题上指手画脚。显然她明白贾母的意愿。那么书中还有哪些情节能侧面反映贾母对宝玉和黛玉的婚事应该有所安排呢？作为大家长的贾母有这个意愿，为什么书中黛玉和宝玉的爱情故事却以悲剧收场呢？华中科技大学柯兰教授继续为您讲述系列节目《红楼梦》中的法文化《宝黛姻缘》第三集。王熙凤对宝玉的婚事固然有自己的小九九，但假如薛宝钗可能威胁她的地位，那为什么她一定就要认准林黛玉呢？不是也可以考虑别的人吗？找个比林黛玉更没心机的不是更好吗？所以她在这个问题上一再表态，真实的原因只能是这是贾母的意愿。贾母没有这样的态度，她是不合适这样到处说的，她不可能不懂这样的规矩。第66回写，贾琏偷娶了尤二姐，贾琏的仆人星儿和尤二姐、尤三姐闲聊，说起宝玉，尤二姐拿尤三姐和宝玉开玩笑，星儿就说：“若论模样行事为人，倒是一对好的，只是他已有了，只为陆行，将来准是林姑娘定了的。因林姑娘多病，二则都还小，故尚未及此。再过三二年，老太太便已开言，那是再无不准的了。”星儿这话说的再明白不过，只是他已有了，意思就是宝玉的婚事已经定下来了，贾母已经定了要让他和黛玉成婚，只是还没到时候。星儿肯定是听贾琏和凤姐说过这事儿。林黛玉是带着巨额的遗产来到贾府的，无论从法律上还是从道义上，贾母作为他的监护人，都有义务为他选一门好亲事，让他终生幸福。贾母年近80，看尽人情百态。最初黛玉进贾府，是因为他的安排，让宝玉和黛玉住得非常近。两个孩子自小青梅竹马，再大点了，感情都很深了，于情于理，他都不忍心拆散这两个孩子。更何况，为了家族的利益，贾府已经动用了黛玉的财产，把黛玉留在贾府也符合家族的利益，因为那样黛玉出嫁时就不用再给她准备嫁妆。如果把她嫁给别的家族，她的遗产问题就会在她出嫁的时候被提出来，即便她自己不计较，她的婆家也会把此事提出来，那样对贾府在道义上和经济上都是不利的。林如海病重的时候，是贾琏送黛玉去接受遗嘱的，贾琏夫妇最清楚林如海托孤的过程，应该是在林如海死后，黛玉再次进贾府时，贾母就已经决心这样安排，而且她的意愿也从未改变。喜爱黛玉的读者都非常关心黛玉最后的命运，从前80回作者的整体写作来看，黛玉最后的悲剧
绝不可能是被别人抢走了他的婚事。一直到临近80回的时候，贾母都没有改变他的态度。80回后的《红楼梦》不是曹雪芹所作，叙书的作者显然并不赞成宝黛的结合，但又无法改变前80回故事的逻辑，就改写了一个非常拙劣的调包计，让宝钗冒充黛玉和宝玉成婚了。这样的结局完全不符合前80回中人物性格的逻辑。先不说宝玉会不会这样任人摆布，薛宝钗用这样屈辱的方式嫁给宝玉，她和薛姨妈怎么可能接受这样失身份的安排呢？我们不知道在曹雪芹所写的已经失传的真本中，宝黛具体是怎样结局的，但是他的创作不可能违背逻辑，尤其是人物性格发展的逻辑。用现代人的观点来看，宝玉和黛玉的爱情故事很凄美动人，但是在传统中国，青年男女之间的自由恋爱是为礼法所不容的，贾府和大观园里都会有人不能接受他们的自由恋爱，对他们背后中伤。那么传统中国的封建礼教到底是怎样看待青年男女的自由恋爱的呢？宝玉和黛玉到底会有怎样的结局呢？我们下一期接着讲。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再见。《红楼梦》中对宝玉和黛玉的姻缘，从前世的木石情缘写到了今世的两小无猜自由恋爱，他们的自由恋爱能不能被贾府里其他的人接受呢？传统中国的封建礼教对于青年男女的自由恋爱又是什么态度呢？宝黛姻缘第4集下期播出。